好，接下来呢，我们一块来关心的就是我们全球现场的时间了。更多的内容，把时间交给韩宇。 大家早安，继续关心台风的动向。先来诺呢，在今天早上通过日本石垣岛以及宫古岛间的海域。那根据气象报道呢，宫古群岛暴风不断所测到的最大瞬间风速一个小时为39公里，而且呢，预计今天的状况会更为严重，最大风速将会达到一个小时50公里。那么，由于台风的前进速度 比较是缓慢的，所以呢，在冲绳周边呢，受到影响的时间将会拉长，并且呢，发生有大雨的可能。另外呢，在东日本以及西日本，由于气流不稳，必须延长防暴雨以及土石流的灾害。 接着再来关心呢，美国 NASA 原定在9月3号发射的阿提米斯1号，现在呢因为燃料外泄再次停止发射。那其实呢这一项计划先前就已经失败过一次了，原本呢首次发射是预计在8月29号，不过呢当时因为四具引擎中的3号引擎没有办法冷却，导致时间延后了一个小时，最后宣布取消。没想到呢这一次第二次依然失败。我们一起来听 NASA 的说法。 Just remember, we're not going to launch until it's right. And that is standard operating procedure. And will continue to be. We don't go into these tests lightly, right? We don't just say, hey, we hope this is going to work. The confidence to do another launch attempt today was born out of the fact that we understood the hydrogen leaks that we had on Monday. Those are different than the leak that we had today. In terms of scale, one was in the same place, but today was a different signature. And we understood the engine issue. 根据 NASA 表示呢，下一次发射的窗口将于9月19号到10月4号开放，接着呢是10月17号到31号。火箭目前呢将会被送回工厂进一步检查并修复问题。另外呢，当时至少有超过10万名以上的民众在太空中心附近想要目睹这个历史性的一刻，但是最后呢还是败兴而归。 那么，继续关心拜登政府对于对台军售案后，根据彭博社引述知情人士报道呢，拜登政府正在考虑签署一道行政命令，为的呢就是要限制美国企业投资大陆。那其实，在佩洛西访台和大陆围台军演后，美中紧张的关系就不断的升高。彭博社更表示呢，美国在未来几周还是很有可能对人工智慧晶片实施进一步的限制，尤其是拜登上个月才刚签署了晶片法案，美国政府也 刚刚下令2间半导体公司辉达以及超微停止出口高阶晶片前往大陆以及俄罗斯。那另外呢，也可能会对抖音采取限制。接着谈到美国军事贸易，《华尔街》日前表示呢，日本为了要加快，美国为了要加快对外国盟友军售的速度，美国国防部在上个月成立了一个特别的工作小组来寻求简化交流的方法，以强化美中之间的竞争和援助乌克兰战争。那这个特别的工作小组呢，被称为“老虎小组”，目的呢就是在于检视美国对外出售军武长期不佳的现象。那希望美国盟友以梦寐以求的军备呢，包括无人机、枪支、直升机等武器，可以以更快的速度交到合作伙伴的手中。那同时呢，美国官员也表示了美中关系日益紧张，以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让美国干净支援盟邦军事设备增加了紧迫性。 美国政府周六宣布，国务院批准3批对台军售案，总额超过11亿美元，约等于台币338亿的60枚鱼叉2型反舰巡弋飞弹，价值26亿的100枚响尾蛇飞弹，还有约210亿的监视雷达合约。美方表示，军售案中响尾蛇飞弹能帮助台湾精准射击空中目标，鱼叉飞弹则能对抗海上侵略，强化地空防御。对此，总统府、国防部和外交部都回应，感谢美方支持。外交部我们对此表达高度的欢迎，同时我们也感谢美国政府，他们持续依据《台湾关系法》 还有6项保证来落实对台湾的安全承诺。这是拜登政府上任后第6度宣布对台军售，也是今年的第5次。在台海局势急剧升温之际，格外引发关注。白宫强调，军售案单纯是为了因应台湾自我防卫需求。不过，大陆人气的跳蚤高喊，坚决反制。大陆驻美大使馆发言人刘鹏宇透过推特表达北京不满，要求美方停止对台军售和军事往来，立即撤销相关军售案，以免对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造成更大损害。记者综合报道。
抵抗力会降低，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女生睡不好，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皮肤也会变差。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叫做梦梦水，独家的配方呢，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怎么买呢？来 QR Code 快点购，扫一下